林北星，你大概永远都不会知道，我从很小的时候就开始喜欢你了。那时候的我，胆小懦弱，但是你却鼓励了我的梦想。那天起，我无数次的努力想跟你靠近。初中的时候，我跳级成功了，但是我们却不在一个学校。我试图过来找你，可是你却不认识我。 那天我才知道，原来你喜欢打篮球好的男生，所以我也决定加入篮球队。我脑子里想过很多我们这一次相遇的情形。你别害怕，我去找宵夜。但事情似乎总是会偏离我所设想的轨迹。我多希望自己可以跑得再快一点，但这一次我还是没能让你重新认识我。 2007年9月1日，我跟你一起考上了南川中学。最重要的事情是，我跟你分到了同一个班。虽然还没有跟你说上话，但是能跟你在同一间教室里，真的很开心。佳宇，我们一起回家吧。不用。哎呀，一起嘛。佳宇，能不能我？烦不烦啊？佳宇，喝点水吧。不喝。 佳宇，我知道有我现在的成绩没法跟你组队，但你相信我，我努力的话，你相信我。现在想起来，那时最大的遗憾，就是没能对你说：“你好，林北星，我叫张万森。”张万森，你是张万森？林北星，你哥哥欠的债，我已经帮他还上了。没见过你这种人。 出钱出力的，还怕对方知道。早就不记得我了。再说，他都有喜欢的人了。那时候我才知道，原来你就是张万森一直说的那个女孩。那段时间，一直都是他在你身后默默的守护着你。我也问过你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他说，我现在只想他安心度过高考，实现他和展宇的愿望。所以看到你要结婚的消息才会这么生气。 我很生气的，我就是觉得他对你的喜欢就应该被你知道。终于惹怒了那个，而灯塔也是我知道的关于张万森最后一个消息。这一刻我才明白，他早就打下了那句我喜欢你。林北星，我喜欢你。但是你看啊，林北星。 不再是那个需要被你保护的小女孩，我已经可以保护你了。你可以安全的参加高考，开心的和展宇一起去北京了。而我，也该和你，和那个不曾认识我的你，正式告别了。最后，我想说出那句一直没敢说出口的话：林北星，我喜欢你。 星河流转，也一直喜欢你。我只是想再见他一眼，看他一眼。 星星，星星，如果有机会可以让你的人生重新开始，你愿意接受吗？全世界在哪儿？全世界在你的身后，在你的过去。 原来我早就成功了。你认识我？我们认识很久了。如果你觉得不够，我们可以重新认识。18岁不是结束。我叫林北星，射手座，而是呀一个掌，我们故事的起点。你好。
他在我眼里就像太阳一样的存在，也会发光。我得去告诉他我喜欢他。初中校级篮球比赛的时候你也救过我一次，只不过那个时候我认错人了。你怎么确定那个人是我呀？你手臂上的疤，这里。可能你已经忘了你救的人是我吧，但我不会忘了你。他真的是我。叶子。嗯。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张三。嗯。我喜欢你。非常非常喜欢你，我曾经无数次的想过。啊，看路都摔了，啊，回头干嘛？我梦想中的生活是什么样子？张三，我在这儿。就像现在漫天的烟花一样。我希望可以考上北京大学，和林美欣一起。我的生活已经被施了魔法。星星，待会儿你站我前面可以吗？未来也一定会闪闪发光吧。你会跟别的女孩跑了吗？不会，我都了解好了。我去医科大，你在农大，就隔一个天桥，天天都可以见到你。高考后死亡的魔咒终于被打破了，你总算活下来了。哦，对了，以后不管遇到什么事情，你都要跟我打个招呼。谎言为证，好吗？那你就是我的人了。星星，嗯，愿意吗？我愿意。